说到气管、支气管炎，我们都不陌生。它最典型的症状就是长时间的咳嗽和咳痰，严重的还会喘息的症状。喘息是指呼吸这个过程气道不通畅，阻碍了气体正常的交换，能明显感觉到呼吸比正常时候困难，需要用力呼吸或者胸闷。而且也不要觉得这种症状或者说咳嗽咳痰是常态化，一定要积极的去改善。今天用苹果搭配这几物可以润肺止咳。首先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洗干净，去掉中间这个芯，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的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20克左右的莲子，20克茯苓，20克干的山药，再准备20克芡实。芡实可以滋阴补益、健脾开胃。然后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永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上20分钟。煮好之后把它倒出来杯子里，只需要喝这个水就可以。这一款水可以润肺止咳，还可以清热解毒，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